日前，根据教育部和黑龙江省统一部署，该省各高校学生开始分期、分批、错时、错峰陆续返校。据黑龙江省教育厅相关负责人介绍，该省已于8月28日开始陆续有学校安排新生到校报到和在籍学生分批错峰返校。8月31日，记者走访了黑龙江省内部分高校，哈尔滨工程大学、哈尔滨师范大学于当日已开始分批错峰返校。东北农业大学决定9月4日、5日起，大四学生、五年制毕业生、未返校在籍研究生开始陆续到校报到。大三、大二和大一新生、研究生新生将分别于9月6日至9月23日陆续到校。时隔9个月了，9个月没回学校了，比较激动，能和小朋友在一起又见面了，还是挺开心的。回学校要先做核酸，然后必须得戴口罩，核酸检测结果出来之前不可以出寝室，然后结果出来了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可以在校园内走动，但是也不可以出校园。就是很想和老师同学见面，就是渴望这种学习的这种感觉很久很久了，在家待了也得有那个半年了，然后就是现在想赶紧回到宿舍整理整理，去图书馆。据了解，面对学生返校及新生来校，该省各高校在通知中温馨提醒，普遍要求返校学生在返校前做好自我健康监测，返校途中做好个人防护，并要按约定时间返校报到，不得提前或延后。因为我大三准备考研嘛，这个学习环境什么还是比较好的，所以就回来是非常激动开心。回校学校之后应该是半封闭管理吧，然后建议可以在食堂吃饭什么，好像都是分座，还可以打包带走回寝室吃。为确保师生身体健康和教学工作稳步推进，目前各高校在学生返校前已对相关场所进行清洁及消毒，入校学生凭返校通知书进行登记，并在校门口依次通过消杀、测温、身份核验等流程后方能进入校园，家长及校外人员禁止入内。返校后，校园按照非必要不出校原则实施相对封闭的管理，因特殊情况需要出校的需办理好相关审批手续。现在我们接到通知是我们不允许出校门，但是餐饮问题的话都可以在学校内解决，如果真的是有特别需要的去学校外面出行这样的一个要求的话，也是可以跟学校申请的。